亲爱的，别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哇，出车祸了，这个唱上面的确是蛮不及格的，对，也没有什么技巧。你们有听出来什么歌吗？尝一口你的哒哒哒哒。为什么会选择加速版呢？就原版的节奏吧，我老是要抢拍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他们就说，那你把它调快一点呢。然后这个想要两倍速了，然后我就觉得刚起舞的动作很可爱，就把它套进去，刚好也可以，然后就变成这样。但你不觉得你的动作跟不上你这个歌的节奏吗？清楚的明白我现阶段是在什么位置，但是我对自己是很有自信的，我相信我自己不是最差的那一个。F， 恭喜，恭喜你！好，谢谢谢谢谢谢老师们，谢谢老师们。参加就大型的综艺这是第一次，年纪小嘛，我有一种无所畏惧的精神，就是感觉什么都是比较敢的那种，所以我应该是不是特别会去害怕什么的，就觉得做就是做了，没做就没做这种，做也要做到最好嘛。如果你们累吗？要不要休息会儿？要要要要！谢谢老师。你在表演，爱转角遇见了谁？是否有爱情的美？爱转角以后的谁？这是谁的歌？你的歌吗？小猪的歌。我等会儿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是我在练习生时期的一个秘密。你们可能都不知道，就是每周你必须要学一个唱歌也好，跳舞也好，每个礼拜公司最高层的人就在这坐着，所有练习生都在旁边待着，就一个镜头对着我，你知道有多紧张吗？当着他们面唱，没有声音，没有掌声，没有笑容，只要你这一场没有练好，没有跳好，再见。哇，我在那个时候那么紧张的时候，这个秘密是什么？就是我唱了杰哥的一首《最美的太阳》，然后因为那个歌太高了，你知道吗？劈了。劈了！现在来唱一个吧。让我可以，让我可以翱翔。你又劈了，太可爱了。有请下一组表演，谢谢。嗨，老师们好，我叫段傲娟，然后今天演唱的曲目是《从前慢》。好，来吧。这是我今天听到最干净的声音。我在想说，如果我走在街上
不管从哪里传来这个声音，放出来这个声音，我会去找那张 CD 或者找那个音乐。我的妈，我会想知道，我会想知道这个声音是谁的。因为你唱歌里面，其实你会的一个技巧是你天生的，是很多人要靠很多时候练习才能做到的。就是其实你的上颚一直是上台的，是吗？对，因为这样唱出来的声音会很圆润，对，很饱满，非常的难，非常漂亮的声音，高评价。你有学过唱歌吗？没有。所以你完全就是一张白纸，这是天赋。那让我猜一件事情，你一定不会跳舞，对不对？哎，你错了，他会 breaking， 他穿这样来。你不能因为他穿运动服就说人家会 breaking 好不好？不要开玩笑。其实我们不是逼你，原因是因为我们要这个女团，她必须什么都要会。舞蹈是不能缺的。你跳一段舞看一下吧。舞蹈就不管你跳什么，就看看有那种。你刚是不是小扭了一下？对，你刚是不是小扭了一下？音乐来一下吧。真的是不会。跳，继续。没关系，很可爱。跳，加油。好，可以。他尽力了。哎，你们都真的很为难人家，我觉得这个声音就够了，真的。来吧，来。你的座位呢 ？F。谢谢老师。不属于你。你们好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前1931组合成员。哦，就已经定了叫前1931了。因为我们组合是已经解散了，对。1931 was launched in Guangzhou, China's third largest city. A team of beautiful young girls and hundreds of excited boys shouting and waving to express their adulation. 五年前刚成为一名小偶像的时候，感觉像是天上掉下来的馅饼一样。我身边的同学现在都在面临升职加薪、买房子、结婚，现在自己好像还在做小孩子才能做的事情吧，就享受这种放松感，然后也没有去承担自己生活里本来有的压力。我们老师说，你们大概出道第三年，